嗨，大家好，新年快乐！最近你们有去露营了吗？猜想可能会有人想说，我应该趁年假大露特露，但可惜我要上班。我是真的很想要这样做，于是乎就决定过年前来个露营。原本想探索新的露营区，几经思考后，想着前一次的露营，诶，不妨再去露一次如何？好的露营区是值得一直再访的。最后选择了上个月初才去过的九蛙秘境露营王国，来谈谈为什么会选择这个露营区的原因。因为大哥本身是个重力骑士，有在玩机车露营，所以露营区方面对于玩机车露营的人相当友善，而且不吝分享露营知识，可以学习很多。虽然我又犯了上一次精神调节片的错啊，然后英主布布很热情，好相处。重点是营区相当的森林系，相当有露营的感觉。这一次我选择的是新开辟的竹林区，相当很有野趣，很有野外的感觉。此次也是我人生第一次使用烽火台，看着那熊熊的火焰，我深深明白，为什么有些人露营一定要来个萤火的，温暖又很有感觉。对了，这次又把买了1年多的 Logos 冰箱给开出门了，因为有入手的弹性网绳，就能固定在机车后座包上。关于 Logos 冰箱保冰效果，安装在机车后座包上，有着太阳晒的影响，里头的结冰水放入到隔天早上约9点，都还有冰块，这个保冰效果真的很棒。还有一件事情，在露营区碰到路友，看到我骑车露营，就跟我交谈一下，没想到居然是有看过我的 YouTube 影片，而且还是因为这样才来这边露营的。听到后有点受宠若惊的感觉，惊讶万分呀！好啦，说到这边，露营区也快到了，我这2天如果度过，就接着看下去吧。来了。Hello。吃饱了吗？啊？吃饱了吗？吃饱了，吃饱了。我跟我先生说大概2、3点会来。啊？我跟我先生说，你说
你大概2、3点会来啦。哦，哎呀，看今天要不要换位置？好啊，这边换位置。哎呀，你看一下，今天就剩你最后一个。是啊。对。啊，这里面还有人吗？你说这里面？对啊。没有没有。哦，我去看一下。好。啊。好。灯上礼拜刚装好的。是啊。好。好，你慢慢骑哦。好。我跟你讲一下，这里有那个灯哦，在这边，这里旁边还有沿街灯，在这个旁边这里有一颗，好，打开那个沿街灯就会亮了。好，你要上厕所这样比较安全。好，了解。好，我先把它关掉。哇，好特别哦，这个用那个剧组自己做的。哇，这个很有感觉。对啊，这是搭配这个竹子，那个青蛙的灯。这边也一样。哦，这里有一盏灯。哦，你晚上就搭这里嘛。对啊。它投射下来。这里还蛮亮的。哦，很亮。对，这里面一样。一样，里面有一个。哦。好。打开就有了。都电都已经接好了。好。水也都 OK 了。这里有一个洗手台的那个灯，在这里。哦。这里打开会。对哈，对了，我上次原本想要说那个建议说洗手台，我以后会做一个像这样的。对，因为我上次我录那个位置，感觉刚好没有灯，上面哦，好暗哦。对，我有想到。好。哦，这个很有感觉，晚上点起来更漂亮。晚上点起来就很美。好。可是它好像接触好像有点不良。我有把它里面涂那个防水的啦。哦。我是用快干那个粘稠状的快干，把那一些会接触到水的东西，把它点起来。对啊，这样比较安全，比较不会有露水，或者是水进去。哦，因为之前那个。监狱这边早上的露水还蛮多啊，都会滴滴答答的。对，你今天你晚上待在这里会更明显。哦，没关系，那个上次已经体验过了。我知道充电。哦，还有。这边也有一盏，如果你需要用到再开。好，我再看，到时候晚上看情况，我再开，应该那盏就够了。哦，那一盏就很亮了。对啊。我有试过，因为我把那个高度拉高一点，它投射下来就很远。好，对，亮度是够，因为如果这3盏都全开，就整个营区就比那边还要亮。对，比我原本那边可以预想。这里就是比较秘境啊，是怕客人会觉得这里暗暗的。哦，只是还好，现在灯这样按下去就是。亮度比原本的营区那边还要亮。哇，那到时候那个萤火虫季的时候，不是都上？没有萤火虫季，原则上我这边还是不收，就是都不收客人这样子，只能搭那边。以前都是搭那边而已啊。其实我就算满帐，我也是20帐，就是上面那20帐而已。这里是多出来的啦。哦，了解。对。客人如果想要体验一下这种环境、这种露营方式，再下来上面就会空出来我就会让客人去停车这样。因为那个我想说，到时候灯要不要贴那个红色的那个玻璃纸之类的？其实萤火虫季的时候，就是7点到8点，原则上萤火虫都出来的时候，这一段时间是所有灯都不开，我连厕所的灯都不开。
这样好，这样好，对，这样很好。厕所我只在厕所里面放那个小小的灯，你进去的时候看得到而已。哦，所有的灯我都会切掉。好，我包括连来露营的客人的灯都要切掉。我都一一的会跟他们说，就是请他们就是我们萤火虫季的这几个礼拜，就是全部我们的7点到8点，所有灯都要关掉。对啊，因为那生态的问题。对，我就是要让那生态，就是它是靠这一段时间去繁殖嘛。对啊，如果你又影响到它，它明年就数量就会减少。对，就一年的就，所以每一年都是很要求客人呐。你说9、8点以后就是客人就是尽量，我原则上营区的灯还是不开，那我就会留客人，他如果想要吃饭啊或做什么，就是开客人的那个线灯啊什么就好了，就是可以看到路的就好了。对，了解。我现在那个沿街灯，我现在就做矮矮的啊。原则上照下面就比较不会影响。对，照地面。对，照地面。这个上面的投射灯都不开了，就不能，就萤火虫季8点以后也是不开。对，尽量不要影响因为萤火虫季我这里是。像我们之前这里下面这一区，就是主要赏萤的地方。就是我会在上面做讲解导览，就是介绍萤火虫，我们营区的萤火虫介绍完带他们下来，就是下来以后就不再介绍了。对，安静。对，我们就是静静的欣赏。对，我们在上面就是会跟小朋友做一些互动问题啊，或是提问啊，或是有奖征答，或是就是在上面做一些活动。做完的时候我们就带下来下来以后我会跟客人说，下来我们就全程都是安静。对，因为就是静静的欣赏，因为他很怕，就是说有声音，对，还有那个我们人经过的时候体温还有气流。因为我之前我拍萤火虫拍了6年，我知道他们的习性，你只要人靠近，他会往后退2公尺之后，他会慢慢，你本来看到远远的看到那里好多，你走过去以后，慢慢的那一些萤火虫就慢慢不见了，他会往后退。对，它声音啊、噪音啊都会影响到它。所以我们就会，原则上客人就会在那个区域，往这边看这之前是没有了所以搞不好今年就可以走来这边看，因为数量最多是这里。对啊，小溪流，那下面有，对，它下面有溪流，我上次这个旁边这一段很多，所以我们就之前都是在这边看的，今年搞不好可以在这里看，旁边这种竹子，它多的时候就够了。竹叶在下面打底，火种放在竹叶上面开始叠一些小树枝，把它有那个灰烬的话，我下面应该要垫个东西，比较不会掉灰烬吧？那个，因为它那个烽火台下面没东西啊。对啊。好，我那边有，厕所旁边有那个铝垫，铝垫你就烽火台就放在铝垫的上面。好，我带你。好。就自己收集了好，没关系，我上路慢慢来，当成乐趣。哇，你这个灯做成青蛙的形象呢？对啊，很可爱啊。而且它照出来那个嘴巴，照出来就是刚好这个范围。好，怎么样？这样木头就这里。这些是樱花木，这些比较干，这些大概1、2年了这些有一些，这个是后来我整理那里弄起来，这个就比较，这些就比较湿，这个可能烧不起来，烧起来可能烟有很多，会比较多，你用这些应该够了，够，因为我只是先烧个感觉而已，等之后再玩进阶一点了。我是没有用火种，我是用那个卫生纸加那个凡士林，不用沙油，沙油，超好用，因为它烧起来可以烧很久。好，这个，那你就好，就你的烽火台就放在这上面。好 ，OK， 好，全部拿去。好。
啊，如果你木头不够，过来这边全部都是干的。哦，这边有樟树，还有龙眼木。哦，龙眼木应该很耐烧。哎，对，像这个就拿龙眼木了。啊，这是小叶兰的。好。有一些樱花的，还有一些是樟树的。哦，我让它掉下来要给你烧了。好，好，你要工具等一下过去拿，还是我拿过来给你？我过去拿好了。好，你就整理一下，看你欠什么啊，再过来拿。延长线如果不够，我那边还有。好，OK， 小心走。好。
拜。